同学大家好，我们现在要介绍冰川、海洋跟风的侵蚀、搬运跟沉积。先介绍的是冰川，什么叫冰川呢？冰川就是会动的冰。为什么会有冰呢？就是积雪成冰，气候寒冷，常年积雪挤压，使下方的雪融化，再凝固就形成了冰。那为什么会动呢？因为重力跟挤压的结果而移动，那么这个会动的冰就称为冰川。冰川分为大陆冰川跟三月冰川，顾名思义，在山上就叫做三月冰川，在陆地上平上就叫做大陆冰川。冰川移动速度非常缓慢，每天数公分到数公尺。虽然它的比流水速度慢很多，但是因为它是固体很硬，同时又夹杂一些石块，因此它的刮蚀能力很强，也会造成很多种不同的地形。比如说我们的冰川挖蚀的结果会形成一个 U 型谷地，如照片上所显示的。我们要请各位回想对照一下，我们前面学过一个 V 型谷， V 型谷是流水的向下侵蚀的结果，而这里有个 U 型谷地是冰川侵蚀的结果。同时冰川侵蚀的时候会形成一个光滑有刮痕的平面，光滑是因为它很硬，像刨刀一样刮过去，所以光滑。有刮痕是因为里面夹杂石块，所以形成一块的刮痕，而这个刮痕可以显示出冰川的走向。冰川到最后要融化，就变成涓涓细流，几乎什么都带不走。因此，当初带来的大大小小的石块东西就全部一起丢下来。所以我们说，刮下岩屑在冰川融化末端堆积，形成大小颗粒混杂的沉积物。这个冰川的沉积物，我们称为冰砌石。冰砌石就是冰川的沉积物。以上就是有关于冰川的侵蚀跟它的沉积。接下来讲到的是海水。海浪夹带的泥沙砾石拍击海岸，因为撞击、因为压力等等因素影响，会雕琢出各种的海蚀地形，像照片上所显示的。我们顾名思义就知道，海蚀洞是海水侵蚀出来的山洞，海蚀癌就是海水侵蚀的出来的断崖，海拱就是海水侵蚀来的拱桥，海蚀平台就是海水侵蚀出来的平台。这个看名称就知道它的来源。那么这个街景观在我们的东北角海岸上有很多有这些的海蚀的地形。海水的流动会把泥跟沙搬运到别的地方，在海岸附近沉积下来，就形成了沙滩或沙洲。所以沙滩跟沙洲就是我们都视为是海水所沉积的结果。接着我们介绍的是风，大风吹来漫天飞沙，但这个力量当然比不上流水跟冰川，但是也会造成很大的影响。比如说黄土高原跟沙漠的沙丘都是风的沉积作用所造成的。而风的侵蚀，我们看底下右边的图片，我们可以看到常年固定的风向吹起了石头去磨，会把石头磨出一个光滑的平面。所以我们说台湾冬季时东北季风特别强烈，强风夹带沙粒不断摩擦岩石表面，将台湾北端的富贵角、林山鼻这一海岸的岩石磨成特殊的外形，我们称为风磨石或者是风棱石。所以风磨石、风棱石就是风的侵蚀的作用所造成的现象。而屏东恒春的风吹沙，风吹沙是一个动态的景象，它会把沙子从这个地方搬到另外的地方，所以这是动态的，光看照片看不出一个所以然来。那么把沙子从这里搬走叫做搬运，到那地方放下来叫做沉积。所以我们说屏东恒春的风吹沙是风的搬运跟沉积作用所形成的特殊景观，就是风吹沙是风的搬运跟沉积作用所造成的。最后我们把我们前面所有教过的流水、冰川、风跟海水的侵蚀、搬运跟沉积给各位做一个整理。
侵蚀作用就是把我们的盐块、沙泥、玻璃带离开或溶解带走我们的岩石的本体，这样叫做侵蚀。比如说流水的向下侵蚀会造成 V 型峡谷，冰川的侵蚀会造成 U 型谷地，风磨石是风的侵蚀的结果，海蚀平台是海水侵蚀的结果，当然还有所谓的海蚀洞、海蚀癌、海拱之类的。那么把我们风化侵蚀又产生的颗粒碎屑移到别的地方叫做搬运，鹅卵石就是流水长期搬运滚磨的结果，形成一个表面光滑圆的石头，我们称为鹅卵石。那么最后搬运能力变差了，带不走了，就把它放下来，堆积在平原、湖泊、海洋之类的地方，这叫做沉积。比如说沙滩是所谓的海水的沉积的结果，三角洲是我们的河流在出海口形成的，我们前面还提过一个冲积扇在出山口的地方，那么沙丘跟黄土高原都是风的沉积结果。所以以上是把我们前面教过的内容帮各位做一个简单的整理。在这一段的过程中，我们介绍了什么叫冰川，介绍了冰川会侵蚀形成 U 型谷，介绍了冰川沉积物叫做冰砌石，同时也说明了海水侵蚀的种种地形及它沉积作用造成了沙洲及沙滩。然后我们提到了风有沉积、黄土高原跟沙漠的沙丘，谈到了风磨石是风的侵蚀的结果，而风吹沙是所谓的风的搬运跟沉积。最后帮各位做一个整理比较侵蚀、搬运跟沉积的状况。以上就是介绍我们所有的这些流水、风、海洋跟那个冰川的侵蚀搬运沉积，所谓的外地质盈利作用的部分。以上就各位做了介绍，谢谢。